阳康之后还是偶尔有点渴，所以今天特地去菜市场找卖肉的老板娘要她一块猪肺，又买了8块钱的折耳根，准备做一道折耳根猪肺汤。第一步，把连接肺的气管接在水龙头上，用大量的清水冲洗其里面的血水和粘液，尽量多冲哈。猪肺可以说是猪身上价格最便宜的部位了，它腥味重，同样都是猪下水，除了猪大肠之外，就是猪肺腥味最重了。如果在烹饪过程中处理不好，就难以下咽，而且清洗起来也非常的繁琐，并且很不容易把它清洗干净，口感也很怪异，所以好多人都把它丢了。其实猪肺还是挺好吃的，关键在处理。然后再来改刀，纯水后的肺就变得特别胎，等下串水的时候它又变得特别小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改大一点。记得小时候家头特别穷，买不起肉吃，老爸总是能够想到办法，找他卖猪肉朋友廉价买回来一副新肺，炖上自家订的萝卜，那个时候就算是大顿亚绩了。这个时候想起都还得吞口水。气管也是个好东西，我最喜欢它的口感了，脆脆的。改刀后的肺我们还来处理一下，来点食用盐，来点醋，反复的揉搓一下，去除一下腥味，再一次清除里面的杂质和脏东西，再用大量的清水冲洗干净。这样处理过后肺可以说一点怪味都没得，你尽管放心的吃。接下来起锅烧水，水烧宽点，我们来处理一下肺，来点料酒，再来一点姜葱去腥增香。冷水下洗煎肺，大火烧开。你看这肺一加热就有好多的泡沫，不晓得是不是我们说的口痰，所以吃肺我还是建议改刀后串水。再沥起来，用清水冲洗一下血沫，剪去里面的姜葱就可以炖了。肺的吃法有很多种，但总的来说要发挥它的价值的话，最好还是选择炖。找一个砂锅，炖的时候记得来一点姜葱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炖1个小时。猪肺炖急了，我们就来处理折耳根。说起折耳根呢，就讲不完龙门阵。先说它的名字，又叫鱼腥草，而我们这儿就喊它猪鼻公。它真的很神奇，可以是一道菜，也可以是一味中药，还可以是一种调味料，可以凉拌，可以炖。作用呢，大家都晓得，清热解毒，提高免疫力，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用它来炖猪肺，那就更完美了。1个小时后，猪肺也就炖趴了，把切好的折耳根加进去，现在就不用加盖了，继续炖个15分钟就可以了。调味只需要来一点盐，这样一道清香可口的折耳根猪肺汤就好了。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在家人阳康之后这段时间，赶紧行动起来，成本超低，作用却很大的一道爱心汤，我相信你一学就会。这道菜折耳根绵软适口，汤清香爽口，猪肺滑溜松软，老少皆宜，美。现在满大街都是小洋人了，在这个时期能跑出来挣钱的人已经不是穷的事了。疫情只是过客，生活还要继续，人活一世，每天都是未知。生活和生存之间就差一个精字，愿每个热爱生活的人都值得被温柔对待，请照顾好自己。